昔闻洞庭水，今上岳阳楼。停车坐爱枫林晚，霜叶红于二月花。漫江碧透，百舸争流。游林出献圃，立鹤绕仙岑。晚风云散碧千寻，落日冲标霜气深。湖南三山为屏障，四水入洞庭，置身湖湘之地，犹如行走于自然的画卷之中。